椎疾病哦，在很多人都有这类的困扰啦，不见得一定是老人家，当然老人家是大宗啦，就是说比较大多数是老人族群会发生的问题。那因为长期姿势不良，久坐久站的姿势不良，或者是说有一些工作劳动需要弯腰提重或搬东西，可能从年轻到老都是这种的形态，那可能就会慢慢形成一些脊椎的疾病。哦，那有一些人是在比较年轻的族群就发生了，哦，那可能有些是合并有先天的一些脊椎发育的问题。或者是说他长期也是有些姿势不良的问题，或是工作劳动的问题。像我们这一个个案，他本身是一个神经外科医师，他自己也是在帮人家开脊椎的，但是他也遇到这类的问题，而且已经几年的时间，已经知道他的脊椎有毛病，那有滑脱的问题，有退化狭窄，所以多年来他就是靠药物，真的痛起来就是吃药止痛，他也跟我讲啊，就是吃药就是这样，好一点就不吃嘛，休息，但是偶尔就发作。那他平常也要帮病人开刀，长期要久站，而且我们像外科医师开刀的时候穿着这铅衣很重，那很重的情况就是增加脊椎的负担，所以毛病就出来了。所以上次就是整个症状大爆发，整个痛到就是他连坐下来帮病人看诊都很困难，所以当天就紧急就直接安排检查核磁共振，然后直接来新竹，我们就直接当天晚上帮他做了手术。礼拜六晚上做了手术，到礼拜晚上礼拜六凌晨做了手术，礼拜六白天就下手活动，礼拜一他回去上班帮人家开刀，还是可以做得到。哦，虽然他脊椎刚开完刀，可是我是觉得这代表这个某种程度来讲，这个技术是可以给病人带来比以往更好的一个恢复啦。哦，当然个案还是要看个案而定啦，就是每个人的状况还有身体 的情况，也许年轻人比较能够承受，他的恢复本来就会比较好一点，老人家有时候会再多一点时间长一点，但是整体来讲比起以往的这些手术操作，它的整个效果来讲是可以提升很多。那个80